正在澳大利亚访问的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16号上午到阿德莱德动物园考察中澳大熊猫保护合作研究工作。李强表示，中方愿同澳方延续大熊猫保护合作研究，希望澳大利亚一直是大熊猫的友好家园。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在阿德莱德动物园向澳方官员表示，看到两只大熊猫虽远在他乡，但得到精心照料，在阿德莱德动物园安家落户，快乐生活，他感到很欣慰。他表示，大熊猫王广和福妮将按照双方协议于今年返回中国，但中方愿同澳方延续大熊猫保护合作研究，希望澳大利亚一直是大熊猫的友好家园。他时间外出时间长了，也想念家乡，今年年底前他们这一队要回到家乡来，我愿意在这里告诉大家，中方会尽快的、尽早的，另外提供一对同样漂亮、活泼可爱的、年轻一点的熊猫给阿德莱德公园。李强表示，王广和福妮成为中澳友好的使者，是中澳两国人民深厚友谊的象征。这说明，只要双方用心呵护，中澳合作就能跨越广阔的太平洋，超越各种差异，实现相互成就、互利共赢。南澳洲州长马斯诺向李强表示感谢，表示南澳洲民众都对此十分期待。他强调，大熊猫王广和福妮是中澳两国深厚友谊的重要象征。澳大利亚外长黄英贤也向中方表示感谢，强调中澳大熊猫研究合作将为南澳旅游、就业等发展带来利好。2009年，王广和福妮从四川卧龙大熊猫研究中心落户阿德莱德动物园。阿德莱德动物园成立于1883年，是澳大利亚第二历史悠久的动物园。作为全澳唯一一家居住着大熊猫的动物园，阿德莱德动物园自2009年迎来王广和福妮后，参观游客不断增长。凤凰卫视综合报道。